瑞台风在台北市带来了11级强阵风，截至1号下午，更是造成了超过2800棵路树倒塌。台北市政府紧急动员公园处、环保局等5个局处，超过了500名人力，仅仅1天就让主次干道基本上恢复。尤其许多人真的很辛苦，从凌晨1、2点就开始工作了一整天，就是要拼让市容迅速恢复。台北市长蒋万安下午视察的时候，也带着慰劳品感谢所有人员的辛劳。在吊车上伸出电锯，努力清除倒塌树木。北市府同仁这个动作已经做了10几个小时，体力濒临极限。这次台风确实造成我们同仁就是24小时就没有回家的一个抢灾跟加班。看到我们清洁队员真的太辛苦了。刚刚这个中轮分队的班长2点钟就开始在巡，然后确认各项的灾情以及分配工作。然后5点钟，我们5000位清洁队员全部出动。康瑞台风31号一整天在北市街头肆虐，对比当年苏迪热台风同样重创北市路树，这回康瑞台风离台后仅仅1天，主次干道几乎都恢复。截至1号下午，受理接近4800多案，除了建物毁损、广告招牌掉落外，路树倒塌超过2800棵。北市府从凌晨开始动员公务局、公园处、环保、消防、都发、捷运局和北水处高达5000人力投入复救工作。上一次苏迪热同仁告诉我，他们大概也是花了2周时间复原，但是今天我们1天的时间，大概主次要干道都已经恢复。尖峰时段会造成市民不便，也希望大家多体谅。我们也感谢就是说市民朋友的体谅，虽然是在强风豪雨下，我们可以持续的来做抢灾。蒋万安伸出感谢的手，满身泥泞的工程人员憨厚忙擦手。这群无名英雄耗尽体力，为的却只是让北市早日恢复市容，也要让民众通行恢复日常状况。记者陈武强、饶永忠、王伟成特报道。